在日本上野公园的台湾版千樱园。哇塞！你看我竟然在樱花树上野餐哎，太幸福了吧！高境界的赏樱，这边是粉红樱，然后绿树山软，而且远方那个呢是我们去过的栓山大景。过了这个蓝沙坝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往前走，哇，旁边这边可以看得到樱花沟晚归，国宝级的哦。从合欢溪上合欢溪峰呢，大家通道过弯到底之后，会有一个大概0.5可以陡升10番。几乎是全部攀岩啊，全部都准备好了。但是你看这水，你看这水啊，怎么过溪都不叫过溪，叫渡河，渡河。这要绕过一个大弯之后，才能看到我们登山口入境，但是沿途的溪水的状况实在是不太好。像我是完全不会游泳的哦，看到这个心凉一半哎，还会失温哦，温度还冷，好不好？
要想清楚，超冷超冷，你就直接泡到冷冻水里面，夏天再来好不好？要不然就是我下次还是从合欢北上合欢西的，就这么决定的。走回步道口啦！今天只有走合欢西步道。嗯，好明亮的生活。没有，其实还蛮轻松的啦。对，很轻松啊。单程大概四 K， 单程两小时走完，所以来回八 K， 四小时。老少咸宜的步道，真的老少咸宜。很多长辈跟那种小 baby 都来爬，对。然后一直可以远眺合欢西峰。哦呀，还有雪山哦。好啦，下次我们再从合欢北挑战合欢西峰吧。我们下次见，拜。